们看到这个侯友宜的主张提到的就是呢，他当选之后呢，前提是要确保两岸和平稳定，他就会恢复四个月的兵役役期。当然第一时间呢，我们看到刘世邦委员跳出来骂侯友宜添兵，美军很早就告诉我们呢，台湾的义务役期如果只有四个月，未来如果有战事发生，可能无法应付，宣布兵役恢复四个月，他的主张到底是什么？难道侯友宜认为只要台湾宣布投降，未来就可以不用有兵役制度吗？好，说侯友宜投降主义。那王定宇委员说，年轻人支持兵役恢复一年，他们是要求训练内容扎实，不是在那边拔草浪费时间。我知道了，这个王定宇委员讲的是之前嘛，是不是六月初公布了这一份国防院的民调？确实做出来国防院的民调，85%的民众赞成延长一年，那确实也有将近54%-56%民众认为国军最需要改善就是训练内容的方式。王定宇是拿这一份的民调来说，他说侯友宜什么不懂都不懂，只为了自身民调在15%上下游走，因而表达了这样的论述。那么谢龙介今天呢，其实在广播节目上的时候也有被问到这个部分，因为我们也知道嘛，这个兵役延长一年其实就是美国人的意思啊。那侯友宜挡得住吗？况且他9月份要访美呢。那谢龙介说，哎呦，这就是金普聪在团队的功能了。金普聪知道美国对台湾的看法，还有美国需要我们自我捍卫到什么程度。波基，其实我首先这个疫情的议题第一个，在疫期延长到一年的时候，我觉得侯友宜要先看一下当时国民党有没有反对。国民党没有反对，那时候全台湾没有人反对。为什么？因为大家普遍认为四个月的基础训练不够，普遍认为哦。那当然，延长到一年是美国方面的压力提出的主意啦。嗯，就我们是照着他们走啦。那为什么不是半年？为什么不是8个月、10个月，是一年？基本上这个绝对是 有一套这个美国人在拉扯我们往这个方向的。那在这个过程当中，侯友宜在去年这个时期间当中有没有表达过对这个议题的看法？好像很少，很少，几乎没有。可是关键在于，怎么训练跟役期多长是两回事哦。其实这是两回事哦。你如果今天6个月能够把他们讲到说不是浪费时间拔草的内容塞进去，让每一个有一个基础的军事的能量，那为什么不是半年？好，所以侯友宜不能只讲恢复为4个月，我觉得这个题目对他来说是一个很危险的，他其实走在钢索上面。因为第一个，你要不要跟美国挑战？现在的蔡政府是拿着美国说，这我役期延长为一年是美国当我靠山啦，你要来挑战美国是不是？好，所以很容易这个议题被操作成亲美反美的一个指标。金小刀，金普聪亲美派啊，他也很久没有在美国了嘛。那现在的美国跟当时的美国又不太一样。那美国金小刀在美国驻美的时候，两岸那个美中之间是很和热融融的，对不对？那个时候奥巴马当总统的时候，这个美国跟中国是相对来讲是友善的。可是现阶段整个美国的战略布局，把台湾当作所谓的第一岛链的第一线作战的这个应该说标的，就是我们是帮他们打仗。那不管今天中国大陆有没有并吞我们的能量，那马政府时期把役期缩短为4个月，请问我们有没有打仗？没有。所以役期多少跟要不要打仗其实是两回事。但是我们慢慢发现说，因为募兵制也实施的不是很顺利，四个月的军事训练又达不到训练的效果，本来就应该要有一些相关的原则。所以这个议题，我认为侯友宜要有人帮他做更完整的论述。确实。所以刚刚你当然那个叫大家可以讲一个大方向，他说我们可以来检讨役期长，不见得他那一句恢复为四个月不见得好啊。不见得好，因为你以后也许你经过检讨之后发现四个月真的还是不够，那你就变成人家讲你又要转弯了所以他现在他们这个侯办刚刚下午有发一个声明是说侯友宜没有反对现在延长一年的政策，但是役期延长一年是因为民进党执政造成两岸兵凶战危，什么来到战争边缘这是不得不，但他很非常反对的是民进党那个所谓3+1的那个政策。好，他现在的这个论述的话，他说这个四个月的役期有一个前提是要两岸恢复到和平稳定的关系，这是他们一直强调的。昨天抛出来就是这样强调。也就是说，如果今天我们刚刚前面的题目
他上任之后第一件事情是要先用九二共识跟对岸进行对话的基础谈判，或者说怎么样之后才有可能进到下一步的议席的检讨。那所以我会觉得啦，不见得要讲四个，你可以说我们的议席可以再检讨了，不用把它讲死。我觉得这是第一个，就是你讲到四个月，因为其实本来四个月确实很多的，我们尤其当过兵的都会觉得你那当那四个月什么兵啊。那王定宇那个民调，其实他们引的那个国防研究院的民调很荒谬，就是他全部不是针对要当兵的人做的民调，全部都是当过兵的，对嘛？那问题是他这个东西会不会就吸引到那些还没当兵要当兵的，或是要当兵的家长们？哎，问题是我跟你讲，还没当兵的，尤其要试用一年的没有投票权。那最多是对家长啊，最多是对家长，研究生对啊，对，最多没有研究生，他们也没有，他们就是四个月，他们就四个月，所以我说这个议题，侯友宜，你不能单纯只讲议题啦，你可以说如果两岸和平的话，议题都可以讨论，都可以来检讨，但是现阶段我不要去用这个大学教育来牺牲学生的受教权，把这个论述讲定，那个。跟九二共识这个，你如果都可以讲出是要中华民国宪法的九二共识，它是有前提的哦。所以这个议题一样，它也设定了前提，但是要讲得更细一点，很容易这种，因为这种议题哦，很容易，尤其是牵扯到美国的态度，是。那你还没有去美国面试哦，所以我认为啦，这个议题之所以侯办要再发一次声明的原因，就是一定有所谓的外部压力。那这个压力其实很大，这个压力非常大，所以我相信侯友宜他现阶段赶快把这个部分哦讲清楚，因为有时候电视专访，有时候你哦一个题目可能只有两分钟可以讲，可是如果今天你有办法，比如说我如果是我会觉得你就开一个直播或什么样的方式，把这个议题找一个这个专家，我们一起把这个议题讲清楚、讲明白，甚至开一个记者会，把它讲清楚，把什么样的前提、什么样的模式会可以恢复到四个月或怎么样，把它讲清楚，我觉得是一个比较因为如果你今天发一个声明，你看很多标题说侯友宜改口。那对侯友宜就不好了，对，所以我觉得这个议题要谨慎。议期哦，在延长为一年，其实整个社会支持度高的原因，是因为大家普遍认为四个月是确实是太短，但是你一次改回四个月，就代表没事了吗？好像也没有那么简单了、啊。这个议题应该不是四个月议期的议题啦，所以我觉得不要把这个议题看得太小，这是一个很大的议题，要很谨慎来处理。好，美国的压力挡不挡得住？因为其实我从另外一个角度来看，感觉说，哎，是不是有那个能耐可以把美国那边按捺好，或是怎么样的？因为包括今天谢龙介早上在广播节目上所讲的，他说这就是金普聪在团队的功能啊，金普聪知道美国对台湾的看法。其实我讲一下这个兵役的事情哦，应该比较正确的讲法是说，如果我们希望可以少当一点的兵，好，对未来的这个男性同胞，那他有一个前提是两岸必须要非常的稳定跟和平。所以你回过头来看，为什么过去在陈水扁时期一路到马英九时期，他们两位总统，一个蓝的一个绿的，一个绿的一个蓝的，他们可以接连的推动往征兵制的路线去迈进，然后缩减台湾役男的当兵时间。为什么当时他们在推动这个策略的时候，美国有反对吗？美国没有反对嘛，所以美国是可以不反对台湾的役男只当兵当四个月的哦。可是请问前提是什么？两岸非常的和平嘛，尤其是在马英九任内真的在落实这项政策的时候，这个所谓兵役四个月，它是从陈水扁开始规划，然后呢一路到马英九落实，从民进党到国民党一个接续的很多年来的这个政策。那美国有反对吗？马英九在推四个月兵役以及往征兵制去推动的时候，美国有反对吗？没有。为什么美国当时不反对？因为两岸非常稳定。那现在为什么？我也认为兵役要一年不够啊，三年啊，我认为至少要当个两年三年，一年根本不够啊。为什么以前我觉得 OK， 现在我觉得不够？为什么？因为两岸关系发生变化嘛，两岸之间可能会有战争嘛，两岸之间兵凶战危嘛，所以美国当然基于你台湾自己，如果今天要发生两岸之间有战争，你要自己保护自己啊。他从这个角度去看，过去美国从不觉得两岸会开战，你们都好好的相安无事，和平稳定，所以当四个月就当四个月。可是今天是什么？这一切的来源是民进党搞的，因为呢，大概在几年前的时候有一个讨论议题叫做呢，这个如果两岸开战，美国会不会来帮忙？
那时候大家记得吗？民进党全部都会，美国一定会来帮，说美国不会来帮的，你就是在卖台，你就是在这个助他人志气，然后灭自己威风，全部被打成中共同路人。美国人听到怕死了，美国人想说你民进党执政怎么会？两岸如果要打仗的话，是我要帮你打，你们还全做民调哦。多数过半的台湾民众认为，两岸打仗美国会来打，跟我们没什么关系。美国人当然不可能接受这件事情嘛，从他的利益角度来说，要打仗你自己去打。所以当两岸之间有战争风险跟可能，而且逐渐在升高的时候，从美国的利益来说，你一定要延长兵役，因为要上战场是你要去，而且不只是延长成一年，更糟糕的在于3+1的制度，他不让我们的学生把书4年念完再去当兵，他要你在大学念3年，然后服1年兵役。这是一个非常白痴的一个制度，我坦白讲。可他可以干嘛？他可以提早的让这些役男在他更年轻的时候被列入我们的后备部队的名单里面，让美国人看到之后知道，如果两岸打起来，就你们这些人负责上战场。否则的话，你告诉我说我还没有当兵啊，不，让你早一点去当兵。如果两岸打起来，你就可以早一点上战场。所以美国人他可以不反对4个月的兵役延长，你从过去的台湾两岸的历史去看，他的前提是两岸和平。所以为什么我们要讲九二共识很重要？它是一个两岸和平的大前提。有了确保九二共识，有彼此政治对话的框架，可以促进两岸的和平跟交流以后，你才能够奠定一个基础，去把所谓的一年兵役在两岸以及美国都能够同意，然后的情况之下，不违反任何人意愿，也不违反台湾年轻人的意愿跟这些父母的期待，成功的修改回4个月。所以它是一个过程，它有一个前提，它不是这么简单的事情。可是在民进党的两岸论述之下，那抱歉，一年甚至不够。可能未来哦，赖清德如果当选的话，你以为兵役一年是终结点吗？不是哎，你未来可能被延长为1年半，可能被延长了2年，可能。美国人非常注意一个主轴是台湾的女性要不要当兵，他们也认为所谓性别平权的前提之上，女性也应该要当兵。所以你不要以为这个一年当兵就是兵役制度在美国人现在观察眼里的终点，不是，它只是过渡期而已。但是如果国民党执政之后，两岸恢复和平，是有可能能够将兵役恢复成4个月，而且美国也不会不爽，那中国大陆对他们来说更是看到和平的信号，所以我觉得在这个议题上面更完整的论述，不仅让美方能够清楚，那也让更多的台湾民众能够细致的去了解政策内部的细节。你下载中天新闻网 APP 吗？我想和你分享一个下载中天新闻网 APP 很关键的理由，有中天，有真相，只有中天不畏权势，敢说真话。请立刻下载中天新闻网 APP， 和我们一起说真话，守护台湾。多一个下载，就多一份力量。